团6，美团6。5也行。一个果子，一个酸果子哈。辣，果子要辣。要辣的，两套都不要辣啊。那个果子要辣的，果皮不要啊。果子要辣，果皮不要。站住！等一下。进来待一会儿，暖和暖和了。你别天天搁外头冻着了，腿都麻了，木了吧？脸冷。脸冷。戴个口罩，我给你拿个口罩。那有，不是。多少也管点用。你再戴上一个吧。带着抽油烟。抽烟这嘛再弄下来。我买了这个能把光露眼的，肯定抽烟抽不了。我肉。你那小旋风车一提，跟小刀嘎脸一样嘛。你戴上一个口罩，我这有，大哥。你慢点跑啊。行，没事，一场事不要紧。不错，昨天强风，昨天下大雪，那场雪都不冷。今天还没有那么冷。是吗？我觉得今天是最冷的。啊，今天最冷的。不叫冷。戴上一个口罩管用啊。不耐戴。今天跑单多给吗？不多给哈。不多给。10点以后到晚上9点，一单多给1块钱，然后还得跑步15的。是吧？怎么说都要坚持，对。啊，没有，等会儿。啊，还有2个，大哥，这个是2套啊。进来。来了。哎，好，师傅。啊，咱们。哎呀，我这有个事儿。你说。就是你车队对面那个卖酒这儿，我的车人老挤撞了，哎呀。卖酒那个。啊？卖酒那个。怎么？认识？怎么回事？不知不晓的，我看见我撞了个私了，他都是，我后来看懂不秀的，我就看私了还行不行？你又刮他车了是吗？啊？把车给撞了。你是不是早晨那个司机把车给他车刮了？我撞了，我。你是撞的。你怎么了？我有他媳妇儿的微那什么？我还撞哪儿了？前面放那保险杠那。他哪台车？他不2个吗？哪个车？是那个拉货的车还是他那辆轿车？轿车。他知道吗？俺8点报警，他我看我去的没人去的，也是看他也是这样。我一看说看是怎么聊，看是怎么聊，看多少。行，我回来去一趟。啊，那8点半不是他开一会儿他就过来，他8点半让去交警队，能不去就不去了，是吧？啊，你找他一趟，提我。我在那门口呢，我在那门口呢，现在。在他门口了，这怎么？我们都在一块儿的，你看着。啊？这是2套，那个王。酸果子。2果子。对。别随便，一个。你让他接电话。啊？让他接电话。这行，谢谢。要辣吗，大哥？我是他，卖坚果子的。喂，我煎饼果子。哦，是吧？哎，这是果子。
车给撞了。啊，你们车放脚那车。撞了，那看看怎么修，该怎么修怎么修，完了吗？怎么就怎么去？又报警了一样。报警，你这刚才私了了。私了不了，私了不了。哎，四个。啊？这帮又私了。喂。你说。我这个车呀，撞的太严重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说呀，小刮小碰的，咱就私了就完了。啊。你知道车这呀，这么好里头，整个的前脸都快没了。啊。怎么那么样呢？那就归中队呗，那怎么办呢？哎，我还在修去呗。啊。今年的车呀。啊，修去那没办法，撞了那你没办法。对呀。那归中队报保险。对呀，这不就是吗？我一看那个咱老交通队吧，对吧？啊。咱要是小刮小碰的，家门口上头，咱就私了，自个儿也有车损险。行。你第二个，你撞的那么严重，咱也不敢呐，你说呢？对。你那车有保险吗？啊，一会儿8点半说上交通队先看看吧。啊，上交通队该那个有走保险，该走保险。这俩不要冲那个。太厉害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车。你给我发张照片过来呗。你发个相片我看看。要了。发个信息呢。我这车都动弹不了了，都得让拖车。他都给我，你想我这车顺着个的，他都往别的走。你说他多大劲儿走的？那怎么的了？你睡着了俩个。怎么撞的？你说？啊，谁知道他这车怎么开的？我估计他都没睡醒呢。他今天太累了，现在。早上起早砸锅一砸一宿。这一宿给我们砸锅子。这是吧？他就是快睡着了，我说的。不报警了吧？你给他啊？不报警了吧？不报警了吗？13加4块5，17块5。那个早2块5。走保险，他有保险。我这他有保险，我知道他有保险。没事，你不有抢险吗？你不有交强险吗？我这个年这个车子，我这个车子停了1年，没开过，这个车一直没开过，那个车撞了嘛，这个车交强险到期了，已经刚过期，还没交。这是吧？有一个要冲吗？那个嘛也不用，带皮儿。这个要不要冲？这俩俩果篦哈，都不要辣哈。好。等于你这车报废了。没报废，这交强险，交强险到期了，你交了，交了。那没办法，那你他报警了，那你就得给他修去呗，那怎么办？我知道修，来果篦切开，不要辣。你呀、我这过不去呀，现在关键是。点2号。大宇，进来。过来，宝贝儿，进来。啊。进来。对。你要跟他说不归中队，该修车也不行吗？我跟他说了，他意思说，他不行，不修车那个就这不也是修车吗？修啊，不成吗？他愿意是走一下教育队，你这判下，这也就我责任，教育判也是我的责任嘛。没吹的。去哪个交警队？去哪儿？银河桥。你先去吧，我给你打个电话。那怎么办？他说非得去，咱也没办法。他刚说了，就小不严的是私了了，这个他不乐意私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他不私了也该修的，他修我不说该修的，我修啊，就说这还总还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，
他得上总队呀、他得走保险，可能得那嘛玩意儿。没事儿，我给总队打个电话吧，你甭管了，你去吧。那车不没报废吗？我这不报废，就是我交下险的。过期了，你等于没上交强险。对。车没报废。没报废，这不要是一个月的，2套吗？没报废。行。这什么？果篦的2套。你跟他去吧，我刚才跟他说，他不同意。行。我回来给找个人吧，看嘛意思吧。好嘞。辣子要不？俩鸡蛋你怎么8点半去是吗？8点半，行，好嘞。你等8点半一会儿他上班，我给找个人问问嘛意思。大鱼把鸡蛋给我。2套当果子，还是果篦还是一个单果子一个果篦？你给我拿微信拍个照片，我看看。天津银行说法1亮蓝。一个当果子一个果篦。谁的？一当果一果篦。不要辣。拿鸡蛋了吗？爸。马上，你先回去。太冷了，6块钱。雪莲你好，欢迎雪莲。用的是煤气，没错。好像有饿的蒸蛋。喂，哎，二姐来个皮儿。然后热锅来2瓶。然后不要辣。好。行，哎，爸爸，哎。祝我的雪莲吉祥，你好。银行收款亮蓝。让你关注我的，关注我一下。大鱼的。什么？你
个锅底。两套。一套。哎，放哪奶奶？你看吗？啊，8块5。那鱼是你吃吗？我吃。来，吃果篦的啊，6块5呢了，6块5。圆你好，早上好。直播间所有的朋友请安，早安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感谢，对，是清真的。天津银行收款8.5元。这是超市的。清真的煎饼果子店啊。超市的。好。奶奶给我放这里，一会儿就刮跑了。哎。超市的。好你了，你收好就行了。猪蛋。来点辣吗？全是接单的。这什么？辣果子要辣。哎呀，这大风刮的呀！大您几套？4套。大，凉，进来，待会儿了。你这4套得15分钟了。进来能不远没事儿。一个皮儿，一个放果子，一个果子。哎，满意了。果篦的，果篦可以单个，可以，2个皮儿。啊。俩皮儿呀，一个果篦儿，2个双果子。就是俩皮儿一果篦是吧？对啊，我知道。6块5一套的3套，19块5，19块5加上4块5，24，等你了。啊。24号。对。天津银行这是单放，就是那谁吧。不要辣，光要面酱跟葱就完了。行，冲个面酱，对，这两个。哎，这是吗？等会儿，不对吧？你这单小心点。不是。你们饿了1。等会儿啊，果篦的不辣，那是昨天的嘛。还有4套，你要几套？
几套这一套。那给孩子冷进来带一会儿，2套。这儿就出来了。那一套是单果子不辣。冷吗，宝宝？进来，你进来，没事儿，宝宝。3个鸡蛋。苗苗你好，对。姐冷让孩子进来没不那个。好。嗯。都是俩鸡蛋的，一个6块5，一个7块54。2套酸果子，2个皮儿，拿一个果篦走。都是只要面酱。今天特别冷。天津银行收款14元。天冷。风太大了，你看我都没有那么多顾客。哎，稍等。再来杯豆浆。多少钱一锅？你俩皮儿哈？俩皮儿是13，再拿一个豆浆，来我那个，来杯的是来单儿的。杯的。杯的哈，3块，一共是16。要哪个？甜的。甜的。16。丽婷姐姐你好。16。天气刮大风，对，呀，你看自行车都刮倒了。放这了。好大的风。没做的。哎，现在这也是，一直就这么。挂折了。俩皮儿不辣。 3个15片，到30。
3个皮儿啊，4块5一个，13块5，对。大爷，你脑子真快。谢谢国王，感谢你的大墨酱。不愧是国王啊，感谢。这名字不白起。谢谢，让你破费了，谢谢。啊？对。你说国王了，那顾客都那什么。顾客取消支付。天津银行收款13.5元。哎，好。对。俩皮儿。哎，皮儿和当果子不辣。再给我来个这儿，一块儿。有。这什么？好，俩皮儿，不是一个皮儿，一个当果子不辣。红枣豆浆3块5，里头有糖，是甜的，是红枣味儿的啊，对。都有。对，3.5。天津银行收款3.5元。不要辣的。好。哎。喂。哎。哎，我你好。你好，您哎。做一个还是其他那个胡子那个。行。一样可以先。哎，知道了。哎，再见。一个皮儿一当果子谁的？姐姐的和孩子，还有个红枣豆浆。他把视频放这儿来了，你看给人撞，是吧？这是去年孩子新买的，没了这是。买2套。哎，一个带辣子的，一个不带辣子。啊，多少钱？果子果冰儿。丝儿。果子。1根儿2根儿，姐姐。这都是皮儿，3皮儿是吧？不辣，2套当果子，鸡蛋的15那了。今天凉。寒冬腊月，咱是寒冬正月。对，而且还立春了。你说我那种今早上起来，我怎么这么冷呢？哎，没冷过哈，没这么冷过。哎，不行，老就这点货。说话也注意点，先探头点，有的不愿意要，都愿意要先探。
还在那儿呢了。回来了。现在还在那儿呢吗？啊？还在那车那儿呢吗？我说你还在那撞车那儿呢吗？回来了我。回哪儿？回你。